郭老师啊，哎，大家都说的那个产后漏尿的那个情况，就是打个喷嚏可能都有点那个憋不住那种，对，然后这个怎么调理呀？这个呢，就是首先看你是什么原因，是不是刚开始呢，我们在怀孕的时候肚子越来越大呀？对，肚子大了以后，是不是我们的脏器往下呀？是，往下的同时，比方说这胸腔的一些脏器往下，腹腔脏器往下，对，下边是我们生殖器，对，这下边是不是我们的盆底肌呀？对，盆底肌松了以后，就会造成漏尿。比方说我们的耻骨到尾骨，这是一条肌肉，前边呢有膀胱和尿道，是不是？是。如果那条肌肉松了，它就会造成我们漏尿。漏尿呢有很多种，比方说产后他打个喷嚏漏尿了，对，有的是蹦跳的时候漏尿，是，有的是提重物的时候也会漏尿，对不对啊？这些种都是产后的问题，骨盆开了，耻骨开了，盆底肌松了，它都会造成漏尿。甚至还听说过一个大妈跳广场舞，跳着呢，子宫下去了，是不是内脏下垂了？是啊，我们都可以用我们的手法给它矫正。郭老师，麻烦您帮我调一下吧。可以，谢谢。来吧，矫正我们的漏尿的方法，第一个，先把腹股沟给它肌肉给它做放松，放松完以后，让它抬腿，再把它底下坐骨周围的肌肉给它做一个放松。放松完以后，用我们的手卡在耻骨边缘，卡在这以后，用他的腿往对侧推，或者是用他的手也可以。对，卡好以后，往对侧推，推的同时，我这个手呢是往下压。耻骨有感觉吗？耻骨有感觉，你就压对了。一般这一个手法1分钟可以矫正的漏尿。做完以后，可以让它下来蹦，跳的时候它已经不漏尿了。好，来这一侧再放松，放松完以后，手卡在，对，卡住以后，看这侧是往下压，这侧固定在我们的股骨，固定在股骨，往下压，有感觉吗？一定感觉到你的手挤压你的耻骨，耻骨小了，哎，我的盆底肌就会收了，漏尿就会减轻或者消失。这是我们教的大家比较简单的一个方法，可以就1分钟可以解决我们漏尿的问题。漏尿是不是很尴尬呢？好，这个动作是非常简单，但是呢，效果是非常的好。如果你的家人有漏尿，你一定按照我的方法去给他做，做完以后，他的漏尿就会改善了，就会消失了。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有很多的粉丝给我留言说，试了一下我教的手法，效果呢真的非常的好。想要跟我学习更多更好的一些手法，我每个月呢将带领100个头条粉丝进行手把手的教学。想要跟我学习的，点击头像进入主页，然后呢私信留言给我。